不当党产委员会下午召开第二场记者会，清查内政部登记的十个政党在民国95年到104年间财产申报的状况。根据政党及随附组织不当取得财产处理条例，结果发现，在国民党的部分，在党员党费、政治现金、政党补助金和利息等正当党产的收入，却不足以支应必要的支出。其中有一笔是财产信托的管理收入项目，有高达14亿5000多万，其中有列入中投公司及新裕台公司这两家公司，因此委员会预计在10月7号召开听证会，调查这两家公司的资金来源，也会邀请两家公司的代表跟国民党共同出席。除了这个政党合法的收入之外，那么以104年度那么的资料来看，它有一个财产，国民党有一个财产信托管理收入，那么有14亿5300多万。那么这里面就只有列两家公司，一家叫做中央投资股份有限公司，一个是新裕台股份有限公司。我们认为基于第五条的规定，既然在这个之外是属于推定为不当取得的财产，而他合法的财产的来源，他每年去支应他所必要的开销都远远的不足，那因此他现在所有相关的支出也合理的推定都是以不当被推定为不当取得财产的部分来做支出。